在努力查問，習慣地慰問，關心的嘴巴總咬碎絕情面具。沒説話，沒咒罵，不願置評任何話，沒答辯，沒敷衍，無力注意這些事情，沒怨命，沒承認，不願置評任何話，沒退讓，沒妄想，轉身推避字眼烈日。銀幕像有淚流落，就變做失戀的主角，如同被放在台上，亦笑着欣賞。一堆躲不開的觀眾，熱情地發問：是作吧，是責罵，不願置評任何話，是照舊，是分手，同樣報以冷的回眸，是意亂，是疲倦，不願置評任何話。